五大句型三 B 一样是及物动词要接受词的。从这个句子开始，就是作文的很重要的一个概念了，就是两个句子了。同学可能不知道，老师你怎么没事讲文法都会牵扯到翻译这个作文呢？哎，学文法最后就是用在翻译写作的。翻译写作都是从文法的基础这样爬上来的。现在我们来看一看，接受词有两个情况。第一个受词是，比如说我们相信什么事情，知道什么事情，发现什么事情，认为什么事情。只要你后面接的是一件事情，我们就会用 let 子句。这个 let 就是连接词，后面再加一个句子。这个 let 子句就是名词子句当受词，表达事情，表达看法。第二组是用 what 子句，是表达一切事物的。这个要 what 很重要。比如说，你所看到的东西就是 what you see，你买的东西就 what you buy，你所相信的就是 what you believe。这个是很棒的一个英文的句子。好，这些呢后面就要接 what 子句，表达一切事物。现在我们来看例子。第一组例子是用 She is wondering，wondering 不是说她在怀疑，正在怀疑，不是。She is wondering 就是她一直想要知道 whether to stay 要留下来 or not to stay 或者不要留下来。这个 to stay 就省略。这里是一个片语的写法，用很棒的一个语法来带动，就是 whether or not。whether or not 就翻成是否要留下来，这是片语的。第二个例子，We respect what he is。我们尊敬 what he is，不是说他是什么东西，不是。What he is 就是他的人品，他的品德。But not 而不是 what he has，他有什么东西？他有什么东西？英文就是指他的财富。所以像这个 what 带动出来的这个写作模式是非常高档的。整个意思就是说，我们尊敬他的人品，而不是他的财富。好，再来练习第一题。我们都认为这是一个句子，认为什么事情？天然资源要好好珍惜，这是另外一个句子，这是一件事情，所以用 let。怎样知道两个动词？这里认为是一个动词，珍惜又是一个动词，两个动词就是两个句子了，所以这里一定要有个连接词。我们答案出来了 ，We all think， 我们都认为连接词在这里，认为什么事情？后面我们就把答案写下去吧，把这个事情给它写下去。天然资源 （natural resources） 主词写完了，动词要就是必须要或者是应该要，我们用 must 好了，必须。要好好珍惜，好好珍惜就是天然资源，好好珍惜是被珍惜的。这个要用被动 ，must be 珍惜 cherished shed， 好好珍惜就是用一个 will， 这个 must be will 可以摆在中间，摆在被动的中间，我们就用 must be will cherished。这是第一题，第二题。许多人觉得，好，觉得出来了，这是一个句子了。觉得是动词，在宁静的夜晚听音乐很棒。你看，听音乐，听又是动词，所以这一个动词，这个动词，两个动词，所以是两个句子。这里中间就要摆连接词 let， 因为它是讲事情，所以 many people think let 连接词出来。现在我们就把后面的答案给它完成吧。在宁静的夜晚听音乐，主要是听音乐，很棒，这样子。这个我们用假主词、真主词的语法来写。It is， 老师用红色的。It is wonderful。假主词、真主词
后面我们就用真主词了，听音乐 to listen to music。 好，再把时间切出来，在哪里？在宁静的夜晚 at silent nights， 这是第二题的。我们再来看第三题，判断一个人不是，老师修改一下 silent， 判断一个人不是从他所说的，而是从他所做的。这个不要照字面上翻，因为我们是写被动，说判断一个人就是一个人被判断， a man is judged。 被动我们会接的常常是接 by， not by 不是借什么判断， but by 而是借什么来判断。所以这个重点很棒，现在我们把答案完成，不是从他所说的话， not by 某人所讲的话，所说的那个话，一切事物用 what， by what he says，而是 but by what he does， 而是由他所做的事来判断，这个才是正确的。所以这个 what he says 跟 what he does， what 的用法是非常高档的。